罗浮生。你不解释一下吗？我没什么好解释的。你为什么要去地下拳馆工作？你知不知道做这份工作我会很担心的？我就是怕你担心啊，所以我更不能告诉你了。可是我现在已经知道了。反正你以后不能再在那儿工作了，太危险了。在你找到新的适合你的工作之前，你就负责保护我。还有，我们现在就去搬家，你不能住在石库门了，你要跟我住在一起。天，我不能去你那儿住。为什么？我罗浮生怎么会靠女人呢？这怎么能是靠女人呢？这是朋友之间的相互帮助。罗浮生，我们之间是平等的，是可以相互依靠的。朋友有难了，在我有能力的情况下帮助他，有什么错吗？我有苦有难的时候，你那么帮助我，现在你有困难了，你为什么不能告诉我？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成朋友？之前跟星辰在一起了，我不能违背兄弟之间的道义，所以我只能压抑自己内心对你真实的感情。后来你们分开了，我会自责，我觉得你们分手多少都有些是我的原因。在之后你留在了东家，我告诉自己，罗浮生，只要你能待在天宇旁边，一直守护着他，这就够了。可是我做不到，我控制不了我自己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控制我自己，我没办法只把你当成一个普通的朋友。我会的不多，能给都给了，但拥有多平庸。对不起，天宇，我不该跟你说这些的。就是，所以其实我现在挺为你开心的。我要的。通过自己的努力完成了自己的理想，成就了一番属于你自己的事业。我知道你以后肯定会有一条更好的属于你自己的路要去走，所以其实我早就应该从你的伤口当中出去了。我不会再缠着你。照顾好自己。陆浮生，许个幸福轻轻的送，许你千里长街风和日丽的爱情，浮云生出彩虹城区，柔然大雨淋湿了我们的坚定，梦已燃尽，我才熟悉。